图图来世了，竟然让我来，给你。我去洗个澡去。哎，你等会一起洗呗，刘小七。等你一起洗。我操！不是，拉倒吧啊！不是，别，拿你收拾过去。我刚洗完，现在热水都用的差不多了。不是，你洗完你还洗个啥呀？哎，算了，我洗了洗澡得了。等一下，我里面衣服还没收呢，你等会儿。哎，你不是啥意思？帮我一起洗了啊！我合着帮你洗衣服啊？不然呢？我操，你有毛病啊！开什么灯啊？啊？睡不着？你打呼噜把自己吵醒的吗？睡不着？什么呀？我是失眠了。不，这一天天上班这么累，你还能失眠啊？陪我聊聊天呗。哎，大老晚上聊啥呀？你说我以后会找一个什么样的男朋友呢？这玩意儿得看缘分的呀，我怎么知道？那你呢？那你以后会找一个什么样的女朋友？我以后首先会找一个不打呼噜的女朋友。哎，开玩笑的，哎，有毛病！哎，你干嘛进我屋啊？你不失眠了吗？来，把这些衣服都洗了，你就不失眠了。小七，是吗？我觉得你有些时候还是挺体谅人的。哦，是吗？然后呢？你会做饭，还会打扫卫生，还善解人意。说完了吗？然后没呢。帮我把内裤也洗了，都搁里面呢。你想得美，软硬不吃，出去。谁说的？软的我就吃啊。